到的都是事关中美关系未来的很重大的这种战略性的问题，还有双方共同中美相处之道，也就是3点原则：一是要相互尊重，重要问题深入的做到美方工作。台湾问题始终是中美关系中最重要、最敏感的问题，也是两国元首每次交往必谈的问题。习近平主席在这次会晤中明确地指出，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3个联合公报是中美关系的政治基础。历届美国政府对此都有明确的承诺，无论是联合国大会第2758号决议，还是中美3个联合公报，都清楚地说明了台湾问题的真正现状和一个中国的核心内容，那就是世界上只有一个中国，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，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是代表中国的唯一合法政府。中国实现完全统一是全体中华儿女的共同愿望，我们愿意以最大的诚意，尽最大的努力，争取和平统一的前景。但是，如果台独分裂势力挑衅、逼迫，甚至突破红线，我们将不得不采取断然措施。在这个关系中国主权和领土完整的问题上，中国没有妥协的空间。拜登总统在会晤中再次重申，美方坚持一个中国政策，不支持台独。